车人与御天敌间的那场决战，摧毁了城市的一切，人类也因此付出了惨痛的代价。为了避免历史重演，国会决定切断与汽车人的联盟。中情局下达命令，全力追捕任何存活的变形金刚。这天，汽车人救护车不幸陷入了人类的伏击，遭到密集炮火的轰击，一条腿也被残忍的炸飞。救护车四面楚歌，他不停向昔日的人类盟友祈求，但士兵们根本对此视若无睹。就在此时，远处的水面突然涌现出一名面容怪异的机器人，他的头部瞬间化成了一口巨泡。救护车被一枪打中，刚想起身反抗，身边又是一阵猛烈的火力攻击。怪异机器人走向前来，逼迫救护车说出擎天柱的下落。救护车坚决不背叛队友，结果被残忍的破开胸膛，结束了生命。